先点这里，把这个切换成每8个点，点 OK， 然后触摸屏设置的切换成无声的，可以移动这么多。你机器的右上角这边，点定0点，对照材料，然后把路径选到什么就可以了。接收数据完成之后，点这个变化，点完材料范围就不够。